大家好，欢迎收看 Ray TV。我是 Ray， 我是多肉也。它是不一样的烟火，其实是一样的啦。哦，点在哪？今天我们给观众朋友们介绍一下，对，我们今天是做什么？我们今天拆包裹啊，哦刚刚不都写了吗？而且你查了半天的果怎么写？你现在问我干嘛？你干嘛要拆穿我？对，我刚才就一直在找那个，就是要打字，因为是现在很少会写字嘛。就是今天是给大家带来一期拆包裹的节目，是因为之前那个 Ray TV 不是买了一个那个 MacBook Pro 嘛，然后呢，但是它内存实在太小了，只有256G，所以说就今天要准备把这个之前买的这个 MacBook Pro 送回去，很遗憾，就很棒的电脑，但是呢，就是应该怎么说，就是内存实在是不够用。对，然后呢，今天就很高兴我们的这个多多香一直在笑，今天很高兴我们这个 Ray TV 新买的 iMac 到货了，然后我们一起来准备给大家表演拆电脑。对，拆电脑是不是就是打开电脑，然后先砸烂，然后把里面的每个零件都打开，给大家介绍。昨天有问那个多肉香多肉要不要来拍我们这个就是拆电脑？对，没拆电脑。拆电脑，他说那土豪哪里有电脑可以拆？拆你的还是拆我的？说我们不是要拆自己的电脑了，我们是要拆箱，对吧？然后就是今天好像是没有饮料喝，我是拿这饮料。没有，是因为剧组把所有的钱都用来买设备。对，剧组是把所有钱拿来买就是新的这个 iMac 这个电脑，然后呢都不敢说盒饭，就是连水都。对，今天好像就没有水，但是呢，就是还是一定要就是牙缝里面挤出一点水。那是什么水？好恶心！就是现在多肉酱已经就是淹没在这台电脑后面了啊！对，它在这里。我先把这个外面的纸箱打开给大家看。嗨，大家好，是我。让多肉酱来撕这个封条。好爽！是会有很多感觉啊，是不是很开心？好，然后我估计这个纸箱也是一样的开启方式。就是这些就拿下来了，就很奇怪的这个。然后它的那个充电线是在这里，充电线在这里。先把充电线拿出来。这个是啊，下次讨厌谁的时候就在旁边就开始抓给他听。就是我们刚才都是只有半个身子。大家好，我们是无脸男跟无脸女。我们是那个就是小时候看那个千与千寻，不是那个 Cartoon Network 里面那个有一个鸡与牛，有一个鸡跟一个奶牛，然后他们的爸爸妈妈就只有下半身。OK fine。真的是很像是给小宝宝在换尿布，说的好像我换过。换我吗？没有。哒哒！哇，好大哦！哎，好像还没有拆完。这以后可以用来贴双眼皮好呀。对，然后在接电源之前呢，给大家看一看，就是这个21寸，如果大家要买这个21寸的话，要注意几个方面。就是说2017款呢，这个21寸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得到，它有4个 USB 3这个接口，然后呢，它加了2个这个 USB-C 最新的这个接口，就是像新的这个 MacBook Pro 呢，2016和2017的这个款式，它都只有这个 USB-C。如果说你需要用以前的那种就是普通的 U 盘或者怎么样的话，你一定要就是多花额外的价钱去买一个转接器才用得了。就大家还要注意一点，就是这个21寸的 iMac 呢，就大家在买的时候就一定要把你想要的那些内存就一次性要选对，因为之后是不可以改的。对，然后但是如果说你买的是27寸的，在这个风扇的这个地方，它就有一个就是可以打开的一个小暗门，就可以吹风吗？对，就可以藏那个吃的东西在里面。哦，你是仓鼠吗？对，就这边会有个小暗门，然后你可以打开，然后更换那个内存怎么样？但是21寸就做不到，所以说大家如果买21寸，一定要记得一次性把你要的配置都选好。好，现在我们就把这个电源接上，给大家看一下它现在的这个电源是有一点圆圆的儿，对吸的那个作用，不是那么它怎么开始？若知道如何使用 VoiceOver，现在就可以按下 Command。
才多热想把这个奶茶拿过来的时候，他说哪一杯是你的？我说你的左手是我的。他说我不要给你我的左手。有被支配的恐惧感，好恐怖。然后来了以后就被我喝了一大口。Anyway， 那我们现在就是已经把这个就是我们电脑已经装好了，对，然后已经把它就是拆包，然后呢这个进行了简单的设置。什么时候才能拆电脑？多热想一直惦记的是要拆电脑。就下次就是我们的节目，如果说大家给我们留言想看多热想拆他的13寸 MacBook Pro 的话，对，然后就给我们留言，我们下一期就拍那一个。那然后。对，然后今天就是这个咱们的电脑呢，就是占了很大的篇幅，因为就是它很巨大，然后实在是抢戏哦。对，太详细了。然后我们刚才就是其实有拍费一组，一会儿会给观众朋友们就是看一下，完全没有脸，完全没有我们的脸，只有就是到脖子，然后在里面哔哩吧啦哔哩吧啦一直在讲。你要不要低一点？万一待会又没有脸？应该不会，好，我下来一点。对，然后刚才录了很长的一段，然后就是我们两个脸都不在里面，只有他就在下面就很得意，因为我才是主角，在那边很开心。对，然后呢，不过呢，现在就是我们已经把电脑设置好了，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就会把RayTV 的所有的这个剪辑工作，然后还有就是录影的所有的这些相关的影视编辑都交给我们的这个 RayTV iMac 2017版21寸电脑。简单来说就是新同事啦，所以我们要对他说 Enchanté， 对就是用法语来说，这个就是叫什么东西？初次见面，请多关照，就是はじめまして。瑞现在是在就是学日语，然后有的时候就是会串一下这个，会乱讲话。是串串吗？好像不是串串哦。在法语里面，我们说初次见面，很高兴认识你，我们就说 Enchanté。葵花妈妈课堂开课啦 Enchanté。对，那我们就跟这个新同事好好相处。好，今天 RayTV 的节目呢就到这里结束了。然后如果大家喜欢我们节目的话，请记得点赞和帮忙订阅哦。好的，然后如果说大家对咱们 RayTV 有任何的意见或者建议的话，请在下面给我们留言，让我们知道，我们会竭尽全力的去完善它。对，完善它。好了，那咱们就是又要来喝一口奶茶了。对。哎，可是我们的同事他喝什么？同事不能喝水啦，因为同事是电脑，电脑是不能进水的。可是人脑有时候进水。好了，那就下回见，拜拜。拜拜。好啦，终于，为什么要拍两张手？好了。